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们去修个空调啊！顾客说这家伙他的空调是又不制冷又不制热，哎呀，这活儿好啊！等会儿去看看，就喜欢这种不制冷不制热的。什么情况，老板？这个啊？什么情况？现在不知道，我就找你头段时间还好使，这段时间就不好使了。哦，遥控器在吗？开一下吧。一点都不好使啊？有不知道好不好使，有头两天好使啊，看心情啊，看心情。跟他电有关系啊？现在不知道。老板，你这个哪个是空调呢？我不知道啊。慢点啊，过来网掉了。你们是不是前两天开制冷的？开的制冷然后就不行了是吧？啊，对。制热呢？头两天开制热的呢，还开制冷的呢。你看看他那个线路有没有啥线路啥的，屋里没看到啥情况，马上上楼顶上。孟师傅马上给大家表演一个母猪上树啊，不对，公猪上。哟，行不行哦？怎么摇摇晃晃的？啊？你要蹦啊，要蹦啊！哎呦这，你看孟师傅这家伙还染个红毛，不学好。我腿短，我就不上去了，我要蹦不上去。检查来检查去，过来拿这个温控传感器啊。事儿呢虽然不大啊，但是能检查出来这个事儿啊，也是个大技术，知道吧？这就是技术的价值。不好扔啊！来喽！嘿呀，还有两下子啊！那这不转起来了吗？空调是修好了，这冷气不是特别好啊，缺氟啊，去拿氟利昂去。哎呀，这一趟一趟的，怪远的你。空调目前现在搞得运行正常了，但是缺氟，高压保护断开了，等一下加个氟。上啊！哎，你这没实力了，这上！哎呀，王师傅还没加好啊，这么复杂吗？缺几个？缺几个？缺两个。这顾客买的是二手的，这标是假的。那这个格力原厂是没有这个标的，这还2015年的机器，不可能吧？反正我感觉是假的。不过这格力的这机器还是相当耐驮，老空调就是耐驮。王师傅，那你在这搞，我下去了。好的，不带坑蒙拐骗的啊。走了，全部 OK， 恢复原样。打开试效果，收票子走人。空调我们修好回来了啊，就是一个传感器和缺制冷剂的问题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